那又怎样？你不觉得奇怪吗？我看费德南想利用你们在的时候干坏事，比如说，帮那些低级趣味的杂志拍那种色情照片。我拜托你陪那，那你就让那群秘书们去拍。是啊，因为那帮秘书的头头是林。 咱们这个广告单子就算稳住了。对啊，费总，你看我们现在拿到了这么多的赠品，明天的采访肯定更加方便了。对啊，赠品多了，大家参与调查的积极性也提高了。啊，对了，我要去机场接安检，公司的事情就交给你了啊。好的，您放心吧。替我跟公司的人说，加班辛苦了。你也辛苦了。哦，费总，这是我应该做的。辛苦了。 第二批模特来了，马上通知我。我现在先去处理一些事情，啊。啊，去吧，您去吧。你也跟我走，前台没人呢。哎，看了几个都不行。哎，不过那个小男模还挺可爱的，眼睛忽闪忽闪的。多芬不要男模，人家肯定是把多芬当德芙才来的。没关系，待会儿还有第二批模特过来。哼，你们这群丑八怪，竟然敢帮着费德南做那种丑事！ 哎，你嘴巴放干净点儿！既然做出来了，还怕我说吗？我告诉你们，我已经告诉安茜了，我还会告诉安瑞，告诉他们你们是怎么乱来的。告诉吧，告诉吧，告诉吧！去啊你！他们会开除你们的。而且，费德南他也自身难保，到时候安瑞将会变成跟你们的掌门人。哈哈，真是失心疯了。江玲，珊珊，别理他。哼，我今儿心情好，才懒得理他。 清者自清，浊者自浊。哼，你们等着瞧吧。喂，李安瑞，告诉你一件非常重要的事。别闹，我已经对你没有兴趣了。我对你也没兴趣。那就再见。哎，等等等等，别挂我电话，我有情报，你肯定感兴趣。别闹。 我早就跟你说得很清楚了，对于现在任何从你那儿来的消息，我都不感兴趣。蠢字怎么写，你知道不知道？蠢字很难写的。白痴！我不想跟你啰嗦了，安茜很快就要跟费德南结婚了，那边的事情我暂时懒得管。哎，就因为这样，你一定要听我说。 就算你对概念没兴趣了，那你一定还关心安茜吧？要是费德南越来越变本加厉，在这种节骨眼上还假公济私组织拍下流照片，找内衣模特当小情人，你什么意思？你不替安茜生气吗？而且这种事儿多低级呀，董事会也不会原谅费德南的。到底什么情况？ 你自己过来看看不就知道喽？哎，李安瑞，这消息值多少钱呀？要挂我电话！你唱 hiphop？ 喂，罗兰，你在搞什么？ 谁让你们面试模特的还穿比基尼？我们公司从来都不派这些。刚才我问过德南了，他也说不知道。你说吧，这是什么情况？
这事儿到底是谁负责的？林无敌？不不不，李总，你误会了，而且这事儿也不是林助理负责的，啊，是孙培，孙经理。孙经理，李总找您。哦。喂，李总。孙培，谁让你面试内衣模特的啊？我这刚走你就假公济私。啊？我没有假公济私，找什么内衣模特啊？我也没让他们模特拍那些东西啊。那这是干什么呢？他是新盟国际一个广告业务，他要着急，所以说我怕那些女秘书忙不过来啊，所以说我替他们把把关。孙培啊，你也是公司的老员工了，很多事情不用我多说，你也知道该怎么做。是，我不希望在我出国的这段日子里，公司再出什么差错，知道吗？李总您放心，我们一定是严肃认真，活不团结。行了，就这样吧。再见，您一路顺风。好好好。这个母老虎。这还行。这。哎哎哎哎。喂，哦，何宁啊，我昨天是想过去，我实在是没抽出时间来嘛。再说了，你请的那几个人，我怎么在别的 party 上都遇见了呀？好了好了，哎，别生气嘛。现在这个社会就是这么现实。你要过来找我啊？亲爱的，我就是现实的祖宗。小姐，请拿好您的护照和登机牌。谢谢，谢谢，再见。谢谢。德南，请问有行李要托运吗？德南，哎呀，也太乱来了吧！硬着头皮让那帮秘书们去搞，这万一搞砸了，可怎么办呢？放心吧，有我作镇呢。再说，无敌他们这个创意已经通过了。过了，小倩，最近我发现呢，那大龅牙比你家这小暴君常识多点，办事老点，交给他，我看总比交给咱们这太子爷强。切！哎呀，现在我最放心不下的就是我们家婉君了。要是范春花没有好好照顾他，怎么办？如果他太想我，想他到处乱咬东西，然后吃坏了肚子又怎么办？哼！佳明，我已经跟你出差无数次了，为什么你每次都会问这个问题啊？那人家就是放心不下嘛，就像你放心不下阿南一样。又有我什么事儿？这话怎么听着这么别扭啊？啊？哼！哎，小爱宝宝呢？都要进去了，怎么还没来呢？哎，他说他要去看烧女巫的遗迹，我才答应带他去的。啊！哇！说到就到啊！好了，德南，我们该去过安检了，你快回去吧。嗯。你一定要注意身体，要是感觉不舒服，马上休息，千万别硬撑着啊！我知道了，放心吧，我不在你身边，照顾好自己啊！有什么进展，第一时间告诉我。嗯。哎呀，好了，当定的了。哎，去去。哎呦，讨厌。哎，好了好了好了，走了。哎，佳明，德南，我走了，别忘了想我。对啊，记得想我。今天这几个比上一批模特要可爱的多。嗯嗯，哎，小伙子，别瞎想，咱们这是干正经事儿呢，知道吧？大家都注意了啊，我是孙监制，他是吴顾问，啊，今天面试呢，主要是由我们来负责，你们一定要服从我们的安排。小吴，哦，好了。一会儿你们先拿个号，咱们一个一个来。化妆记得要清淡，要自然。孙经理，再来两句。哎，
一定要正经，都去准备吧，好不好？啊好啊，我带你们化妆，这边走。哎，拿号一个一个来啊。哎，等一会儿。沐浴乳广告，沐浴，哎，酬劳怎么样？嗯，蛮不错的，挺多的。哎呀，太好了，谢了。哦，新盟国际，酬劳很。你说我能不急吗？他今天早上还跟我那两个孩子抢厕所呢，哎呀，害得乐乐差一点没拉裤子上。你说这多恶心呀！好了好了，兰姐，咱们不生气了，不生气了。不过话说回来，司机他不管怎么说也是咱们公司的青年模特，你不让他记得话，会不会对他有点不公平？那倒是，别人会以为咱们公报私仇。面试的结果最终还要交给费总决定。再说了，这菲菲不一定能选上。停！波浪妹，你又在发什么神经啊？你才发神经呢！有现成的合适的模特，为什么要请外面的呢？佩娜，你这样说就太……哎呀，就是佩经理，我觉得他说的有道理啊。你看，我就是干你公司的签约模特，还看别人干嘛呀？用我就好了。我说的模特是我自己。哈，你是脑子受什么刺激了，还是中午没吃饭饿晕了？你看看你自己，从上到下哪一点像模特啊？人要有自知之明。我告诉你们，我就是太有自知之明了。哎，你们看看，他们当中有哪个品味比我高，身材比我好，长得又我美？哎，我说佩小姐，您这条件虽然不错，但是你没有做模特的经验呀。听说这个广告很赶的，那就需要有丰富经验的手手来做。这个人选就是我。说的倒也没错，我们这条广告是应该找一个专业的、有经验的模特。喂，谁告诉你我没有经验的？喂，你们个头！你们给我下来！哎哎，郑玲，随他们去，让他们俩狗咬狗。我告诉你，我可上过好几个周的模特培训班呢，我会比你差。这个模特非我莫属。你快别开玩笑了，什么业余的模特培训班，那能学到什么呀？我说的模特经验根本就不止这些。这下提神哦，你的经验就是在超市里面推销饼干。好了好了，你们两个别争了，
时间有限，机会均等，你们两个都可以参加试镜，最后让费总来决定吧。哼，谁怕谁，比就比。哼哼。哪儿去了？啊，李总，你怎么来了？怎么是你送的人？外面大门谁开？前台的人呢？这儿现在越搞越混乱。啊，不是的，李总，现在干线的业绩可是蒸蒸日上啊，大家都很忙，都身兼数职。张玲去摄制组兼职了，我就只能到前台来兼职。老实点。是，我保证说的句句都是实话。我说的是我脚底下这条狗。你在这儿啊？哎，这是陈导临走前托付范春花照顾的，范春花托付张玲照顾，张玲托付小五照顾，小五托付……行了行张玲，你怎么变成这样了？这人都去哪儿了？人呢？来了来了，费总，我在这儿，我去了一下厕所。怎么你守在这儿啊？这张玲，啊对，他现在忙活前期筹备的事儿。他们很忙哎。对。哎，费总，有个事儿。什么事儿？李安瑞李总刚来了。李安瑞。现在在公司，是，什么事儿啊？不知道，但他的脸拉的比马还长。很正常，他生下来脸就那么长。说的是真的，他到底跑哪儿去了呢？
总顾问，我们什么时候才知道评选结果啊？哦，这个嘛，我们制片组还在激烈的讨论当中，因为看你们刚才的表现，觉得你们表情有点做作，略显浮夸。你知道这个牌子最重要的就是真实跟自然。好了好了，都散了吧啊，散了吧散了吧。哎，你们还真听他的？哎呀，你们是不可能知道结果的，他在逗你们玩呢。哎，可是武顾问。哎呀，小五这个人啊，就是爱开玩笑，他不是什么武顾问。可孙坚正说。孙坚正？哦，你说那个矮矮胖胖啊，头上顶个荷包蛋的那个人啊？哎，他是我们的人事经理，他这个人啊，就是有点……是费总委派我们来。哦，费总委派你这个小司机帮他挑模特？司机？开什么玩笑？不会吧？哎，小五，我说错了吗？你本来就是个小司机啊。我……这太过分了，耍我们玩呢？太不尊重人了。啊，好了好了啊，哎，慢点走，慢点走啊！你们别走啊！哎，不送了啊，不送了。哎呀，小五可真可怜，做梦都想当顾问。我可不是故意的哦，你可不要怪我哦。吴迪，我已经到公司了，你看见李安瑞了吗？没有，那你到我办公室来吧，他应该已经到了。太过分了，耍我们玩啊！就是浪费我们时间。你是猪脑子。哦哦哦，对对对对对，是我让你来的。可是那个事儿已经……已经什么？哟，安瑞，久等了。这是怎么回事啊？这是啊，就这么把模特都放走了？他们以为我们耍人，我也没拦住他们。哼，没用的东西。孙经理，这事儿恐怕也有您的一份功劳吧？要不是你非要冒充什么监制，就是啊，这样下去不行的，后天就要拍了，模特的事儿耽搁不得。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啊？很寂寞吧？和你比起来，我当然寂寞了。这是什么呀？这是你这帮小秘书帮你挑选的候选人呢。别把我想的跟你一样龌龊。我的秘书给我选的都是正经模特，他们要拍多芬的广告。费德南，虽然我不是概念的总裁，但是像选模特这种事情，怎么着也轮不到小秘书吧？李总，我觉得您误会了，我们真的是帮费总找正规模特的广告。你给我闭嘴！是因为李总。你给我闭嘴，吴迪。费德南，我上一回我就警告过你，如果你对安茜没有感情，只是想利用她来对付我的话 ，OK， 没问题，我可以退一步，拆分公司，咱们一人一半，只要你别骗她跟你结婚，害她一辈子。我没有骗她。你还敢说你没骗她？我知道我妹妹时间可能是不多了，所以我才打算暂时放你嘛。不过你要是玩得太过火的话，我会立刻让你身败名裂的。想试什么？嗯？李总，李总，你放开费总！我觉得你们这是一定误会。李总，你松手，还不会是你想的那样的。李总，冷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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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要太激动了。我证明啊，这些照片真的是那个广告找模特。不是什么低俗照片，我也想惊险呢。而且你要搞清楚啊，他是公司总裁，还是安茜以后的老公，你这样对他，安茜以后很难做的。看来我今天是又被你摆了一道乌龙。不错呀，费德南，你的这帮小秘书现在都能做成大制片了，你果然是很有魄力。是我误会了，
不过我告诉你，我今天对你的警告依然有效。这个李安瑞越来越神经质，莫名。裴娜，你不要以为我不知道你在安茜面前告黑状，让她以为我招些模特来拍低俗照片。你也不要以为我不知道今天安瑞到这儿来是因为你在背后说的那些鬼话。费总，我一开始我真的不知道他们在拍广告，我以为都是他，谁让他不告诉我呢？我是安茜的好朋友，我是为他着想，被他担心。闭嘴。看在你是安茜朋友的面子上，我不计较，但是我警告你，下次别给我开这样的玩笑。出去，出去。吴迪，那些模特到底怎么回事？还有一个，什么？薛菲菲，啊对啊，这个女人让她重新去化个妆，怎么到现在还没来？哼，我看她是多半不想做了，早回去了。这也太没有责任心了吧！啊，去找找。云助理，陆安姐，费总说要检查我们挑选模特的情况，惨了。我先回办公室了，我还落了很多工作啊。孙经理，你可真会想，你想让小五一个人担责任，不行，你得跟我们一块儿去，跟费总解释情况。就是。你别拉我好不好？走了。那你们告诉我，不是挑模特吗？怎么挑成内衣模特了？而且到现在还没挑成。是这样的，费总，因为着急，所以来了泳装模特；因为孙经理在，所以他们就做做；因为他们不自然，所以就没法用啊。后来又来了一批模特，然后他们就知道孙经理，还有小五冒充，他们就生气走人，所以就没挑成。小五，是这么回事吗？对不起啊，费总，我只是想帮帮忙，因为大家都很忙，所以我就替了去招呼招呼模特。这点我可以证明，小五他确实帮了我们不少，他还在后台给那些模特讲戏。对对，我只是给他们做一些辅导，我想让他们尽快知道咱们要的是什么感觉。哼，就是你把别人给感觉跑了的。孙经理，您这话也太不负责任了吧。明明就是你在他们面前冒充负责人，让他们以为被耍了才跑的。对对，费总，既然小五是在后台招呼模特把人给弄丢的，我建议现在咱们就把他的工资结清，开除他。不行，费总，小五他真的帮了我们不少，他真的帮我们做了很多事儿。对呀对呀，所有的外卖盒饭都是小五订的，他还帮张明发信发快递。费总，好了，都坐下吧。我知道了，别紧张啊，坐下。孙培，是不是一出了什么事，你只有一招，就是开除人？那你为什么不把自己先开除了？费总，我自己没有办法开除我自己，我只是负责其他员工的人事工作。只许州官放火，不许百姓点灯。好，那请问，你那些出了名的规矩里头有没有写着？公司总裁不能要求自己的人事部经理辞职的，这个有没有？没有。费总，您真愿意那么做的话，那好，我愿意和小五一起辞职。费总，哎，可问题是，
就碰巧了，哎，我就比较喜。现在我会让你们看到的，费德南，你一定会求我拍广告的。嗯，眼睛画的还不够大。嗯，还有一个，谁啊？薛飞飞。对呀。他是咱们公司的签约模特，找他还能节约成本。他人呢？嗯，那丫头也太不负责任了。本来无敌差不多对定了他也，可是他居然玩失踪，莫名其妙。那不还可以赶紧找他去啊？至少先解决目前的问题啊。这么不负责任，怎么能让他拍广告？罗兰，我知道你们两个有矛盾，但请你谅解。但是现在没有选择了，这个模特得马上到位。罗兰姐，为了概念，我们大家一起去找吧。李小五，我来找薛菲菲。我跟你说话呢，有没有看到菲菲啊？我们大家都在找她，也不知道她跑哪儿去了。可能逛街去了。不可能，我一直在这就没离开过，我肯定他没从这出去过。哎，小五，哎，帮帮忙，帮帮忙，给你们那个什么，看菲菲在不在。哎呀，你快打呀！催什么催？哎呀，拜托了，拜托了。我去洗手间找找。哦，不用了，我知道薛菲菲在哪儿。哪儿？她是被裴娜反锁起来了。锁在哪儿了，罗兰姐？你赶紧告诉我，我把她找出来。罗兰姐，这就是你的不对了。自古有云，公私要分明。哎呀，行了行了，我知道。我不过是想让她多关一会儿，让我心里平衡一下。哎，谁让她那么爱把自己关到更衣室里不出来的？那倒是。话说回来，吴弟弟，你真觉得薛菲菲够格上这广告啊？人家不过是个替补哎。可是我们有什么办法呢？现在找不到合适的模特，她是唯一的人选了。我看不一定。嗯。花花，你记不记得刚才我们听到苏磊在和谁通话？好像是叫啥何宁。俺可是过耳不忘的。哦。就是那个事业有成还不忘在家相夫教子的超模何宁，应该是，不然苏磊哪会和他交际？那要是我们能约到他呢？那我们就有模特拍广告了。那还不赶紧的去求苏磊？
无敌，你要是让那个第三者接这个广告，我就辞职。啊，罗兰姐，我有什么办法呢？这不是为了保证广告的正常拍摄吗？后天就要开机了，今天必须确定演员。苏雷，苏雷，我也不管了，那我走了。哎，罗兰姐，罗兰姐。哎，你为啥不帮忙找何宁？你找他肯定来，他正想找你呢。我不喜欢这个女人。俺看你是嫉妒他。哼，我嫉妒他？就他那副德行，我会嫉妒他？那就把他叫来让俺们看看嘛。要不俺还真就有崇拜他、鄙视你。气死我了！就没有一个人肯帮我。好了好了，你们都在这儿，找到薛云飞了没有？你又跑来干嘛？哎，你别这么激动好不好？我是来接薛飞飞的。是啊是啊，没空管自己孩子的人，来找小晴倒是呼呼的。你说你这个女人，她一码事归一码事，你干嘛老扯一块说呀你？我就是要扯在一块说，你那个小狐狸精还自不量力，还想演广告啊？你是不是来帮她撑腰的？我告诉你，我死也不会让她上我这部广告的。不要死了，薛飞飞没份儿上这广告，你们等着给何宁接驾吧。贝娜，拜托，我是不会用你拍那个广告的。为什么？因为你是概念的员工啊。对，概念的员工，任何概念员工不得参与本公司制作的节目，因为这样会被人说成是暗箱操作，潜规则，懂吗？你不想被人说成那样吧？嗯，对呀，你是个良家妇女。哎，可是费总，你听我说嘛，以前佳明也觉得我是一个好模特，可我一心想为你和安茜服务，被我拒绝了。现在公司不是急需模特吗？我可以为公司转型，这样就我好你好大家都好，说不定我会变成一个超级模特。嗯，裴娜。醒了吗？你太有想象力了，非常适合做秘书这个职位。这个职位需要丰富的想象力。可是我。进来。罗兰。费总，我们已经约到了超模何宁，做我们下一部广告的模特。真的？是的，而且他马上就到，因为他是苏雷的朋友。这个苏雷简直是概念的一宝。可是我。啊，对，还有你，你也是概念一宝，一个大活宝。好了，一会儿何宁来了，你要好好尽好本职工作，招待好人家啊，明白吗？去吧，哎。去吧，走了。你没事吧？春花，哎呀，春花，你终于来救我了！哦，对对，那广告是不是还是我拍呀？啊，太晚了啊，因为我们已经请到了 supermodel 何宁。我的名字叫无敌，我相信我能创造奇迹，我知道该用什么赢得胜利，自己拼自己才对自己。要数相貌我倒数第一，可影响不了我的美丽，我善解人意，从不花言巧语，不用眼泪吸引你的注意力。我的名字叫无敌，我相信我能创造奇迹，我知道该用什么赢得胜利，自己拼自己才最刺激。功夫在一起怎么比怎么比，善良的招数排第一排第一，我们有力气智慧是有转移，技巧是一样有力量的上帝的传力。功夫在一起怎么比怎么比，善良的招数排第一排第一，我们有
自找无敌。我相信我能创造奇迹，我知道该用什么赢得胜利，自己拼自己才对。